体的戏嘛，当然吸引了大批歌迷，但是一直等等等，等到了安可曲，周杰伦才出现，跟蔡依林合唱的是无言以对。不过有别于上一次的激情任务，这一次是蔡依林先独唱一段，然后周杰伦才现身用钢琴伴奏，跟蔡依林深情合唱。